狗狗的主人被压在了大树下面，着急忙慌的狗狗不知所措，无奈之下，老头只好让狗狗回去找人帮忙。不料这一走却成了永别。当狗狗带着人赶来时，老头已经死了。主人下葬这天，伤心欲绝的狗狗趴在主人身上，想陪着主人一起去天堂。不管怎么拉扯，狗狗都无动于衷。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老头的死其实是一个恶霸的阴谋。老头生前有一个女儿非常漂亮，名叫努里，是这个小村庄里的村花，这也导致了被很多恶霸盯上。但他却看上了一个穷小伙。小帅不仅穷胆子也小，每天只能偷偷私会努里，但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。于是小帅决定去找老头提亲，但聊来聊去始终没勇气说出提亲，最后也只能先行离开。其实老头知道小帅要干嘛，他知道小帅很喜欢努里，自己也不是嫌贫爱富之人，最后还是同意了这门亲事。只要女儿快乐比什么都好。当努里把这个消息告诉小帅后，小帅非常高兴，能娶到努里这么漂亮的女人，他觉得是自己祖坟冒青烟了。没多久就传到了村霸丧彪的耳朵里，不服气的他找到老头提亲。此人无恶不作，是这里出了名的恶棍。老头不想自己的女儿嫁给这种人渣，直接拒绝了丧彪。但老头也知道这种人得罪不起，于是赶紧找到自己的土豪朋友，开口就要借1000，置办一些嫁妆，让女儿早点嫁出去，这样就可以断了丧彪的念头。土豪也是爽快之人，答应给老头借2000，让努里风风光光的嫁出去，还说这辈子还不起，那就下辈子再还。老头对朋友做法感激不尽，随后就给女儿买了一些首饰。为了早日还清债务，老头带着狗狗来到山上砍树。可天有不测风云，一根大树突然迎面而来，将老头死死地压在下面。工友们也没有去救他，这就有了开头那一幕。老头只能让狗狗回家找努里，殊不知这正是丧彪的圈套。只要老头一死，努里在最近几年就结不了婚。狗狗不敢停歇，一路狂奔朝家方向赶去。当狗狗带着努里赶到时，老头早已没了气息。老头下葬的那天，狗狗跑到老头的坟墓里，这一幕惊呆了所有人。他接受不了这个现实，于是决定与主人一起去天堂。努里来到狗狗身边说，让他不要抛弃自己，你要是再离开了，我也没活下去的勇气。狗狗似乎听懂了他的话，起身来到努里的面前，一人一狗紧紧地抱在一起。看着主人买好后，狗狗决定要让丧彪付出代价。与此同时，丧彪一行人在家里载歌载舞，还说道，如今只剩下小帅这个绊脚石。于是第二天，丧彪让小帅去外地收账为由，故意把他支开。当天晚上，天空下起了大雨，努里害怕狗狗临时生病，便把他拴在了自己的房间。可就在这时，丧彪推门而进，努里见状想要逃跑，但最后还是没能逃脱，被丧彪抱进了房间。注意看，这条狗狗拼命狂吠，看着自己的主人被坏人欺负，狗狗却无能为力，因为狗狗被铁链死死拴住。它想尽办法想挣脱铁链，但最后都无济于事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让恶棍得逞。满身伤痕的努里坐在地上，看着外面的大雨，自知自己无脸再见心上人，于是起身走在大雨中。狗狗发现不对，想要去阻止，无奈又挣脱不了铁链。努里来到河边，心灰意冷的他没有犹豫跳了下去。狗狗还在不断挣扎，他是多么想去救下努里。狗狗知道努里是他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。直到天亮，狗狗才挣脱铁链。他以最快的速度来到河边，但已经没了主人的身影。小帅得知消息后难以接受，他不知道努里为何想不开，还以为是老头死让他无法面对。但努里真正死的原因，只有狗狗最清楚。这天，狗狗偷偷跟着丧彪来到山上，想让丧彪付出惨痛的代价，不料还是被丧彪发现，吓得丧彪拼命逃跑。眼看就要被狗狗追上，丧彪躲进了一间房子里，把门关上，幸运的躲过一劫。狗狗怎么可能会放过他？他围着房间转了几圈，发现房间四面紧闭，无法进去。狗狗决定守株待兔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因为太累，狗狗不小心睡着了。丧彪从后面的窗口爬了出来，头也不回地朝家中跑去。就当他以为自己安全时，狗狗已经来到了家门口，一晚上就在原地拼命狂吠，让丧彪睡不了觉。他打开窗户一看，只见狗狗的眼里带着杀气。害怕的丧彪叫来管家，让他想办法把狗狗弄死。于是第二天就拿着有毒的食物扔到狗狗的面前。好几天没进食的狗狗来到食物面前闻了闻，果然闻出了砒霜的味道。管家见狗狗朝他走来，吓得站在原地不敢动弹。好在狗狗知道冤有头债有主，没有对管家发起攻击，但管家却不知好歹，花钱收买了一些小朋友，让他们用石头把狗狗活活打死。无数个石头砸在狗狗身上，虽然遍体鳞伤，但狗狗始终没有对孩子们反击。而一旁的管家却笑个不停。见狗狗没反应，这些熊孩子们越砸越起劲，直到小帅赶来阻止，熊孩子们这才缓缓地离开。看着可怜的狗狗，小帅决定要带它回家，但狗狗却不愿意跟他回家，因为他还有使命没完成。狗狗铁了心的要为主人报仇，就算死也要完成自己的使命。这条可怜的狗狗被恶棍害得家破人亡，还找来一群熊孩子用石头砸它，声称要把狗狗活活砸死。狗狗已经遍体鳞伤，但它始终没有对孩子们反击，因为狗狗心里清楚，孩子们只是被恶棍利用了。好在小帅及时赶到，阻止了这群孩子们，还气愤地说道：“你们怎么忍心打一条不会说话的狗？小小年纪竟然那么狠毒！狗狗的命也是命，你们还有没有一点人性？”听完小帅的话，孩子们低着头离开了。
小帅不忍心让狗狗再这样下去了，决定带它回家。但此时的狗狗并不愿意，因为它还有使命没完成，不能为主人报仇。狗狗活着也没意思。小帅见狗狗不愿意跟自己走，也只好由它而去。另一边，奴隶的尸首已经找到。小帅看着冰冷的尸体，心里说不出的滋味。到现在，他还不明白奴隶是为何自杀。突然，小帅发现狗狗正在追赶丧彪，这一幕直接让小帅醒了过来，想起丧彪之前的反常，瞬间就明白了过来。于是不顾一切冲了上去。狗狗找准时机跳上汽车，与丧彪扭打在了一起。看着小帅一直在后面追，丧彪拿出枪想要打死他，狗狗趁机咬住喷子，不小心从车上摔了下来。丧彪一脚油门，把小帅远远地甩在了后面。但小帅并没有放弃，直接找到了一条小路，找准时机纵身一跃，把丧彪从车上拽了下来。就这样，两人很快就扭打在了一起。为了心爱之人，小帅拼尽全力要让恶棍血债血还。丧彪见自己不是对手，拿出手枪朝小帅开了一枪，随后转身逃跑。殊不知狗狗早已等候多时，见到狗狗，丧彪掏出手枪，还没来得及开枪，就被狗狗一个飞身扑去，把手枪咬掉，接着将丧彪按在地上疯狂撕咬。此时狗狗的脑海里全是丧彪欺负主人的画面，它不想让丧彪就这样轻易的死去，于是一口一口的撕咬，把心中的愤怒全发泄出来。曾经它是怎么对待主人的，今天狗狗就怎么还回去。狗狗步步逼近，让丧彪没有还手的机会。此时的丧彪就是狗狗口中的玩具，它想怎么弄就怎么弄，让它求生不能，求死不得。丧彪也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了代价。故事的最后，小帅用尽全力爬到奴隶身边，一起去了天堂。当地村民把他们埋在了一起，狗狗趴在跟前，送他们最后一程。这样的忠犬如今还能找到吗？这部电影虽然情节简单，但还是挺不错的，讲述了父女间的亲情、恋人间的爱情、父辈间的友情，都是很令人感动的。狗狗对主人的忠诚，非常让我羡慕。